他蹲了我25分钟。当南岩挑战钢炮打法扶贫，碰到神级老六是什么体验？开局南岩没走几步就在野外发现一个盒子。众所周知，现在地铁里面最热门的就是556枪械和762枪械，所以说这个包里面有50%的几率会给我爆762子弹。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却很骨感。南岩打开盒子一看，竟是 P90子弹。这傻哥们儿，那只能捡个老鼠套。随后刚到客运站就听到 BOSS 在打人，南岩悄悄来到近点找机会。跪下！本来以为要好戏开场，没想到打开盒子又是一堆破烂，又没有那个762子弹是吧？接下来我就只有5发竞赛弹是吗？5发竞赛弹加30发抛光子弹，接下来这就是我的全部家当。这一把我会向兄弟们证明什么叫做实力成就经典，什么叫做王者绝非偶然。接着南岩来到辐射，刚开门就发现近点有人在刷 BOSS。底下都乐了。对面看见南岩开门后，果断跑进隧道。接着南岩躲到掩体后，静静的等他出来。我这个位置可以说是非常的 very good。来了，跪下！老娘！兄弟啊，在岩炮面前，在全网第一6战神107百亿地铁大汉面前，兄弟，你的任何挣扎都会显得十分无力。好消息报了7级甲，坏消息是一发762子弹都没有。但是你没整，怎么全是 P90 子弹啊，哥们儿！不过南岩接下来开武器箱，直接爆了把 P90。哇！接着南岩继续往辐射里面走，刚要出通道就撞脸一个7套。见对面碎星，南岩果断前顶。老弟，还爆了晨光，不但爆了7级头妹控子弹也有了。接着南岩看望一下自己，没想到差点翻车。我操！爹！哎我操！哎呀！幸亏南岩反应快，不然真要翻车了。清图之后，南岩正准备狠狠得吃辐射区里的物资。本场游戏的主角也登场了，没准还真能800万，而且我这把没准还能把奎刷了。你出位置吧！我操！你打开回放之后，南岩心态彻底崩了。25分钟，他蹲了我25分钟。与其提升自己，不如做个老六。蹲了25分钟也不是一般人能做到的，这波就该他得吃。